咱们两个人在一起这么多年了，我可以忍受你对我的任性和埋怨，但不能接受你对我亲人有一点不尊重。这么多年我在家任劳任怨，你就像一个甩手掌柜，不帮我分担任何压力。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我就像是被困在笼子里的囚鸟，你的掌控欲总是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我感觉咱俩之间的隔阂越来越大了。在你的眼里好像我就是一个蛮横不讲理的人，其实我只是想要你多重视一下我的感受，可你的冷漠真的已经让我心灰意冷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男嘉宾黄先生52岁，来自天津保险工作，女嘉宾刘女士50岁，来自天津保险工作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谢谢。同事对吧？是。在一起4年了是吧？是。啊，以前都没结过婚。是。哦，这可不容易啊。啊，是。这不是更应该珍惜吗？嗯，是的。啊，那咋今儿来我们这儿了？因为跟他共同生活了4年了。啊。而且我不只是跟他共同生活，准确说，我们两个人和他爸爸共同生活4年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在对待老人的问题上产生了不少的分歧。那肯定的，老爷子今年高寿啊？80多岁了。跟80多岁老人在一起，那不容易啊。是啊。结婚了吗？你们俩？我们有这种打算。等于没过门就面临一个那么高寿的一个老公公。是男的啊。而且我们不只是这方面有分歧、啊、我们这个消费观念上和家庭琐事矛盾特别的多。行，咱慢慢说说呗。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是跟我爸爸一起生活。嗯，刚开始我觉得他还挺好，挺爱干净的。嗯，后来我发现他洁癖的太严重了，每天要求我们家里头不能有一点灰，每天上我们爸房间里去检查卫生去，我爸身上都不能有一点味儿。老爷子80多岁了，他要求每天都得洗澡。哟，那么大岁数人，你说这不是折腾吗？老爷子行吗？身体？身体还好，但是我觉得每天这么折腾没有什么必要啊。干嘛管老爷子啊？您不了解情况啊。他父亲跟别的老人不一样，他从来不洗，吃完饭就睡。当我给他拾的时候，就觉得他的被褥和身上都有味儿，尤其是夏天。你说这他一点也不洗，身上都是黏糊的，都是味儿的。是洗个澡啊，那个舒服，这也没问题。但是你注意到没有，咱卫生间那个地面，那多滑呀，磕着碰着，这都是安全问题。你想到没有啊？我当然想到了。所以说他父亲进卫生间的时候，我都把底擦干净了。完了之后呢，我垫了一个小垫儿，防滑的垫儿。我呢还跟他父亲说，您洗完了赶紧出来，出来之后呢我给您做卫生，您嘛也别管，洗完了马上就出来。我已经想到了这一点了。